痫病。痫病我们应该知道，学过内科学过，它的特点是什么？病位肯定是在脑，对吧？它的特点就是突然昏倒，然后抽搐啊，脚弓反张，之后口中怪叫，口吐涎沫，一时就是过一会儿，哎，苏醒之后一切如常，没有后遗症，这就是痫病，对吧？我们看一个痫病，它的病位在脑啊，病位在脑，又分成发作期啊，你看一下。发作期又分成大发作，我刚才的那一系列的描述，怪叫啊、抽搐、脚弓反张啊那块都是大发作。另外一种情况是小发作，你看一下它的描述啊，小发作，动作突然中断，手中物件落地，头部低垂，哎，待那么一会儿，呼之不应等等，两目瞪视等等，过了几秒之后恢复正常，就是类似于什么？哎，比如说我们在一起，你喊我刘老师把那个笔递给我，我递给你的过程之中，哎，突然就停在这儿了。笔掉下去了，然后保持这个动作，类似于什么？咱们古代这个武侠小说里面，类似于被点穴了，对不对？或者是那个《西游记》里面，对吧？孙悟空定身术，突然就定在这儿了，这是小发作啊。这是发作期。我们看一下痫病，它发作期的治法是醒脑开窍，以督脉和手厥阴心包经的穴位为主。看一下。主穴是什么？主穴是百官候泉水，百官等候泉水的到来。为什么呀？因为他们吃咸了，跟痫病做关联，对吧？所以急着要水喝，咸的难受了，那个对吧？我们应该都有这个实际的生活经历，吃盐太多，这个菜做的太咸了，之后口干非常不舒服，急着喝水啊，这是一个急性发作期。那么我们看一下百官候泉水，百官候泉水，好，解读一下，它是痫病，病位在脑。我们考虑百会、水沟这两个穴位，百会、颠顶、水沟在这儿，它们都属于督脉的穴位。督脉在循行的过程之中，在风府穴这里，它是入络脑的。那么这两个穴位入络脑，跟痫病的病位在脑相关联。我们再看后溪是手太阳小肠经的腧穴，又是八脉交汇里面它通督脉，哎，又拐了一个弯，对不对？督脉入络脑的，那么它也是络脑的，它也跟脑相关联了。剩下的无非是涌泉和内关。涌泉，注意，涌泉是足少阴肾经的井穴。那么所有的井穴都可以治疗神志病，都可以治疗热症，都可以急救。那么这里它是一个神志病，用井穴没有问题。那么下边解释内关，内关是手厥阴心包经的络穴，又是八脉通阴为脉，它是心包经的络穴。那么痫病是神志问题，是谁之所主？心之所主。你取心包经上的络穴来解决，绝对没有问题，绝对符合这个理论要求。这就是百官候泉水吃的太咸了，发作期啊，这是它的方义。那么16年考了痫病发作期的时候，你刺水沟应该怎么去做呢？这是操作这块啊，具体操作应该强刺激啊，强刺激。我为什么把这道题选在这儿了？我目的就是让咱们学员要体会哪些地方是潜在的考点啊。好，间歇期前面发作期老师讲了百官候泉水，那么间歇期的话，你也要给它辩证分型，分成几种情况，一个是痰火扰神，既有痰又有火，所以它是痰火之象，舌红苔黄腻脉滑数，同时又是痰多啊，心烦咳痰不爽，风痰必足。那么这个时候看一下，有痰多说明它是痰，另外脉弦滑，这个弦说明它跟风相关联啊。瘀阻脑络，这是一个血瘀症，那么就是舌子岸有瘀斑瘀点脉涩，再加上刺痛痛处固定不移，典型的辩证的要点。心脾两虚，既有心虚的定位的基础，心悸啊，心悸心慌心悸正冲，又得有脾的定位到脾的基础见证，食少腹胀便溏，同时又有心脾两虚气血不足的这种情况，同时就会出现心悸啊，这个失眠呐，这个包括气虚血虚的一部分征象，这是心脾两虚的辩证要点。肝肾阴虚，阴虚肯定舌红少苔脉虚数，同时又有定位到肝的
两目干涩，肝开窍于目，腰膝酸软是定位到肾的。那么这是整个它的辩证要点。关于咸病间歇期，那么它的主穴我们看一下，有一个趣味记法是这样：太监犯酒饮要其龙，对吧？太监犯酒饮要其龙，你考虑一下啊，这个龙是皇帝呀，对不对？皇帝九五至尊、至高无上的，你一个小小的太监，对吧？属于这种被净身的这种不全之人，居然有这种非分之想，你这是不是抽风找死呢？对吧？咸病有关啊。对比太监酒饮药其龙啊，这是它的趣味技法。那么我们看它的方义，第一个鸠尾，注意啊，鸠尾是一个治疗咸病的药穴，这一点我们要注意，鸠尾穴是治疗咸病的药穴。再有剑矢和腰脐是治疗咸病的经验穴，也就是说啊，剑矢、鸠尾还有腰脐这三个穴位都是治疗咸症的经验效穴，这三个穴位治疗咸症效果比较好。那么你再去加上印堂，印堂的病位是在这个地方，是不是脑子所在，对吧？太冲，取太冲，平肝息风，理气通络，它又有一个平肝潜阳的作用。那么丰隆呢，化痰。一般的咱们说啊，化痰，我们在中医认为百病多由痰作祟，对吧？尤其是那个怪病，你一看这种莫名所以，找不出他为什么得病来，哎，这个时候你去找痰吧。你如果用针灸的话，是不是化痰必取丰隆，对吧？丰隆首先考虑进去啊，这是它的主穴啊，主穴。然后我们看间歇区配穴，间歇期配穴的话，你首先要注意啊，你不管是哪个什么痰火还是风痰，首先主穴里边已经有了丰隆了，所以你配穴就不再有了。我们看痰火扰神，要没有主穴里边丰隆的话，你见到痰必取丰隆，对吧？你这里已经有了丰隆了，你就考虑灭火。灭火的话，曲池大椎外关，或者再加上脏腑的营穴或输井穴。看一下，他选的是神门、行间和内庭。行间和内庭，肝经的营穴和胃经的营穴，它俩是清火的，没有问题，阳主身热，对吧？一个清肝火，一个清胃火。神门是手少阴心经的原穴，它原穴可以治疗心的问题。那么你这个咸病，甭管是发作也好，间歇也好，都是神志出现了问题，属于心主神病的范畴，所以说用心经的原穴没有问题。风痰闭阻同样也是，你本来应该是健痰必取丰隆，但是主穴里面已经有了丰隆了，下边你就考虑祛风的问题。祛风怎么办？祛风可以用风字的穴位，对吧？可以用合谷列缺。我们看一下，他用的是风池，没有问题。风池祛风，既祛外风又吸内风。合谷祛风，咱们前边见过，对吧？合谷配风池去治疗风痰的这个症型，还记得吗？阴陵泉，哎，这是一个比较特殊的地方。本来阴陵泉是治湿的，对吧？祛湿必取丰隆，必取阴陵泉，在这儿居然去到了阴陵泉，为什么？就是考虑痰和湿之间的关系。咱们说痰为湿之具，这个湿为痰之见，痰为湿之具，什么意思呢？痰是这个湿邪水饮长时间积累导致的，它比较粘稠。这个湿呢，湿是痰一开始形成之前是水湿，也就是说，我举一个例子，生活之中我们经常见到，夏天下雨，对吧？下雨之后形成一个小池塘，一开始这几天这水非常清澈，过了几天太阳不断蒸发，过了几天之后，你会发现这小水塘里的水越来变得越粘稠，是不是这样？哎，粘稠的就是痰。那么一开始下来的那个水，清澈的水就是水湿，那么你就理解了。这里用阴陵泉解决的就是痰没有形成之前那个解决湿的问题。好，下一个瘀阻脑络，见到血瘀了，我们首先考虑
血海膈腧，有的时候用到三阴交。我们看它用的是血海膈腧，用到了没有问题。那么这儿又用到了内关，内关是手厥心包经的络穴，又是通阴为脉啊。这儿你关注一下吧，关注一下心脾两虚啊，心脾两虚可以取心腧，可以取脾腧啊。看一下心腧、脾腧、足三里啊，足三里这个比较好理解啊。取足三里干嘛？它也是气血生化之源，对不对？它把气血补充足了，不就给他们提供营养了吗？下边肝肾阴虚，肝肾阴虚，首先你要考虑太溪加太冲，之后考虑一个三阴交，之后考虑一个绝骨，也就是髓会的问题。看一下这里选的肝腧、肾腧，哎，没有问题，它是它的背腧穴，哎，这里用的三阴交也是滋阴的一个大穴。当然，滋阴首选还是太溪。下一个病不寐，也就是所谓的失眠啊。它的病位在心，按照咱们中医内科讲法，为什么出现失眠呢？就是因为阳不入阴导致的，所以它有虚实两个角度啊，两个角度，这个属于我们中医内科的范畴，我们在这块不做过多展开啊。看一下它的辩证分型，一个是心脾两虚，心脾两虚就有定位到心的心悸正冲，定位到脾的食少腹胀便溏，以及它俩共同见证是什么？气血两虚的情况。心肾不交，实际上心肾不交更多的体现一个更多的在临床的体现，尤其在失眠这块，它这个失眠是非常烦躁的，同时又有阴虚的征象，舌红少苔脉虚数啊。另外，它是一个烦躁的这种失眠。下边心胆气虚，尤其侧重在胆这一块，那么它胆气虚尤其体现什么？胆小易惊，易惊善恐，惶惶然如人将捕之，胆小害怕的这个特点。下边肝火扰神，那么既有定位到肝的情志啊，是急躁易怒，对吧？那么口苦脉弦泪胁胀痛，又有一派火象啊，急躁易怒，脉弦数。那么脾胃不和，这个体现实际上就是什么？说白了就是吃饱了撑的。因为他吃的太多了，脾胃不和导致睡不着觉，也就是体现一个中医理论，这个胃不和则卧不安啊，卧不安。中医啊，咱们中医内科跟这儿你可以做关联，做横向的不同学科的联系。好，它的治法舒脑宁心，安神利眠。然后16年有一道题，患者不寐，注意心烦，哎，见到心烦两个字。在不寐症里面，如果是心烦的这种不寐，你应该首先考虑它是什么？心肾不交，是这种阴虚烦躁失眠啊，辗转反侧，时寐时请，手足心热，五心潮热，全红目赤，对吧？这个盗汗等等，这是什么？包括舌红少苔脉细数，这是心肾阴虚、心肾不交的这种症型的失眠。放到中医内科，给它解决是交通心肾，用六味地黄合上焦太丸。在中医针灸学我们怎么解决呢？选经脉选谁呢？肯定选手少阴心经和足少阴肾经，所谓的手足少阴经没有问题。好，看不寐的处方，主穴是什么？主穴给同学们的区位技法是三阴照百会，神脉安眠啊。三阴照百会，三阴照百会，神脉安眠。安眠是经外奇穴，对吧？经外奇穴它是一个特效穴。我们看三阴交照海百会神门和神脉。先看三阴交，三阴交是肝脾肾三条阴经交汇之处，对吧？它可以调节着一个穴位挑着三条经络啊，所以它可以干嘛呢？它可以解决肝脾肾三条经络出现的问题啊。另外，三阴交本身就可以解决失眠、心悸这方面。照海是这组穴位里面，照海和申脉是你需要重点把握它的临床意义的。这两个体现一个，它俩是八脉交汇穴里面通阴阳桥的，而阴阳桥脉它们两个司下肢运动，还有司五昧，也就是说阴阳桥脉负责你眼皮开与关的，那么跟我们的睡眠有关。所以
照海穴、申脉穴，它的临床意义就是因为它们通两个荞脉，它们司五味。然后百会穴，百会穴你考虑它在颠顶，对吧？那么我们失眠的病位在哪儿呢？是不是在脑？哎，就近取穴。神门穴属于手少阴心经的原穴，那么它失眠就是跟心主神志有关啊，这是它整体的方义。辩证配穴，我们看心脾两虚，心脾两虚在前一个病里面，心脾两虚用的是心腧和脾腧，这里呢同样也是心腧和脾腧，加上足三里可不可以？当然可以。心肾不交取的是谁？哎，取的都是没有取心腧，取的都是肾，跟肾相关联的肾经的原穴太溪和它的背腧穴肾腧啊。肾虚，我们说心肾不交，更多的体现在一个阴虚的情况。所以需要滋阴，滋阴的话，首选就是太溪，其次考虑三阴交，再有的时候用到肾腧，有的时候用到绝骨。心胆气虚，哎，心腧和胆腧这是天经地义的，对不对？他俩虚了，用他俩的背腧穴没有问题。肝火扰神，肝火扰神，这属于内脏之火，内脏之热。这个时候首先考虑要用它的营穴。也可以用什么？用它的井穴。我们看这选的是它的营穴，对吧？肝经的营穴行间以及胆经的营穴下溪，因为肝胆相表里，所以肝火用它俩来解决，没有问题。下边脾胃不和，脾胃不和取的是足三里。足三里是胃经的合穴，又是胃的下合穴，它可以治疗脾胃的问题，天经地义。那么又取到了内关，你要考虑内关虽然是手厥阴心包经的络穴，但是它又通阴为脉，它和公孙之间配合，公孙冲脉胃心胸，它治疗胃心胸的问题啊，效果非常好，对吧？包括我们之后学到呕吐和这个胃痛都用到了内关这个穴位啊，都用到了它，所以这块我们也要引起注意。还有一个噩梦多，哎，你重点把握一下它。噩梦频多的话，配谁呢？配利兑和隐白。注意他们两个，利兑是胃经的井穴，隐白穴是脾经的井穴。为什么选他们两个呢？哎，这里边很大一部分因素是因为什么？他们是井穴，井穴主神志的问题。那么你噩梦多，是不是神志这块有点不太正常，对吧？它是胃经的井穴，它是脾经的井穴，它们都可以调节脾胃，通过它调节脾胃来生化气血。气血对于我们心神的涵养如果足够了，那么噩梦多的问题也可以解决啊。头晕的情况下，我们找风池和悬中啊。头晕是不是体现一个风的特点？风性这个清阳，善行说变，你眩晕往往跟风有关。你这里用到了风池，既驱外风又吸内风，用到了随会绝骨、随会悬中，考虑一个田经易随的作用啊，田经易随的作用。重症不寐，就是这个失眠太严重了，取的穴位是夹脊穴和四神聪啊，尤其夹脊穴的运用，这是治疗重症不寐效果非常好的一个方式啊。注意，只需要你把它的针刺的角度和深度把握好，别伤及内脏。这是一个经验效学，我看过啊，那个石学敏石老的一个讲座啊，就是涉及到一个重症不寐，他讲的当年他是当年他年轻的时候去学艺的时候，在北京是找的一位老师啊，就学了一天，哎，这一天他就学了一个绝招，就是治疗这种重症不寐啊。他呢是没有在夹脊穴这里，他是在这个膀胱第一侧线1.5寸上，这所有的五脏六腑的腧穴左右两侧都给行针，都给下针啊，都给下针，类似作用类似于去夹脊穴来治疗重症不寐啊，异曲同工之妙。操作这块你要把握这一点，补阴跷泻阳跷啊。照海属于阴跷，对吧？阴跷照海隔喉咙，它用补法。泻阳跷，哎，深脉阳跷络一通，把握住这一点就够了。下一个病，郁症，
郁症我们看，郁症就是什么？就是抑郁。病位在哪儿？病位在肝，因为肝主情志疏泄，跟心脾肾相关。这个郁症就是抑郁啊，就是抑郁。我们看它的辩证分型，肝气郁结是最常见的，对不对？定位到肝就有肋胁胀痛，足厥阴肝经走这儿，口苦脉弦，这个辩证要点。气郁化火，这是什么？所谓的六郁啊，气血痰火湿食，郁久了都会化火，对吧？你气郁时间长了也会化火，也会化火，这个时候就出现了急躁易怒啊，出现了火象呗，脉弦数啊，单治逍遥散主治，对吧？那么下面痰气郁结，那么在临床这块，在中医内科，痰气郁结，尤其郁结于咽喉，那么就出现了梅核气，对吧？有物感梗塞，克之不出，咽之不下啊，痰气郁结。我们看一下心神霍乱，心神霍乱，看一下它的描述啊，精神恍惚，多疑善惊，悲忧善哭等等这些描述，内科呢称之为心神失养。这个是不是就是仲景笔下的妇人脏燥呢？甘麦杂枣汤主治是不是就是那个症型啊？心脾两虚这种情况下出现了多思善疑、失眠健忘等等这些情况。再有就是肝肾阴虚，肝肾阴虚更多的强调一个啊舌红少痰脉细数。那么再有定位到肝的目赤肿痛，定位到肾的腰膝酸软。好，它的辩证分型做简单描述。然后它的治法做理解，调神解郁、疏理气机，实际上就是疏肝解郁啊，行气，对吧？看一下它的处方，处方有一个趣味技法，关门引水冲白玉，把门关起来，引水就是打开水龙头冲白玉，我们说汉白玉，对吧？在文玩这几年，文玩界汉白玉是越来这个价值越高，对吧？得到一块好的汉白玉很难得呀，不是说你想花钱就能买到的。你这里得到了一块非常难得的这个品相非常好的汉白玉，非常高兴，赶紧自己匆匆忙跑回家去，生怕被别人发现，把门关好了，打开水龙头，把这汉白玉仔细的冲洗啊，仔细的冲洗，这就是关门引水冲白玉。这个玉就是郁症的郁的谐音。关门引水冲白玉就是它的这个主穴。看一下它的方义所在，郁症是什么？肝主情志疏泄，同时又跟心主神明这个情志有关，对吧？我们看内关穴，内关穴属于手厥阴心包经的络穴。它第一个跟心有关，第二个它跟足厥阴肝经它是同名经，所以它取内关治疗肝郁气滞没有问题。神门穴是心经的原穴，说了这个郁症并未在肝，但是它和心关系非常密切。印堂穴，印堂穴在这里，它的方义我们得重点把握一下。印堂穴在这个地方，它为什么可以治疗郁症呢？我们看一下，这就体现了印堂它的经络归属在哪儿？经络归属归督脉，对不对？它归督脉，督脉循行是在这个风府这里，是入络脑的，所以它取到了印堂，取到了水沟，取到了百会，这三个是不是都是督脉的穴位？都是督脉的穴位，因为督脉入络脑，你郁症脑子也是脑子有问题了，对不对？好，下边一个太冲，太冲足厥阴肝经的原穴，那么这个郁症病位就在肝，你取肝经的原穴，这不是天经地义的事情吗？对不对啊？16年考到这道题，患者精神抑郁，易怒易哭，咽部异物感明显，这个具有鉴别意义啊。同时肋胁胀痛等等。配方选谁呢？选的是天突和照海，也就是定位它是梅核气。我们看辩证分型，主穴是如此，关门引水冲白玉。我们看辩证配穴。第一个，肝气郁结，肝气郁结的话，取穴是取哪些穴位呢？首先你要考虑取肝经的原穴，这个太冲，之后取肝经的期门、章门，这都可以
都可以。另外，你看这里它取的是，取的是膻中和期门。膻中为随会，为八会学里面的气会膻中，同时它又是四海里面的气海，对吧？所以它对于理气没有问题。第二个，胆经日月肝期门，期门穴是肝经的募穴，它也可以解决肝气郁结的问题没有问题，对吧？募穴。那么下一个是气郁化火，也就是肝气郁结，郁结久了开始化火了，这个时候取的穴位，你看一下行间和峡溪，这是两个营穴，一个是肝经的营穴，一个是胆经的营穴。营穴主身热，它是内脏之热，所以取的营穴。痰气郁结，有痰必取丰隆，你别二话，首先把丰隆给我摘出来，之后为什么用阴陵泉呢？同样也是痰为湿之具，湿为痰之见，所以从痰生成的源头，那个时候一开始它是湿，我在你湿还没有成痰之前，我给你解决，它实际上也是解决痰的问题。那么下边一个痰气郁结的部位就是在梅核气，我们称之为梅核气，它的病位就在咽喉部位。那么取天突穴离咽喉很近，很正常，很正常另外一个心神霍乱，这个时候它出现了心神霍乱，这个时候怎么取穴呢？你看一下，起了一个通里，心经的络穴通里，以及心经的背腧穴心腧，还有一个三阴交。通里是心经的络穴，它主要的特点是舌强不语，当然它属于手少阴心经的穴位，它治疗心神霍乱没有问题吧？心腧也可以治疗心神霍乱。三阴交，三阴交你这儿你重点把握一下，仔细把握一下这个直接推好像不是那么非常明确心脾两虚考虑了用一下心腧脾腧，天经地义又取到了足三里也没有问题，对不对？它同时又用到了三阴交又用到了三阴交。三阴交你不要光考虑，它三阴交是滋阴的大穴，三阴交治妇科、治男科、治这个前阴病，三阴交又可以催产三阴交治下肢痿痹，三阴交治心烦。你有没有考虑三阴交本身它就是脾经的穴位，所以它治疗脾的问题也是它的天职之一，对吧？所以这是它的相关的解读。还有肝肾阴虚的话，你见到阴虚了，首先要考虑要滋阴，滋阴首先考虑是太溪，其次它是肝肾阴虚，把太冲加上，那么之后加上随会绝骨，加上三阴交，再加上肾腧，看一下选择肝腧、肾腧，它的背腧穴没有问题，加上太溪和三阴交都是滋阴的必选穴。好，咽部异物感明显，在这个地方异物感明显，病位所在取的天突，为什么取照海呢？为什么取照海呢？深脉阴桥照海隔喉咙，还记得那个去味技法吗？对吧？列缺人脉连肺气，阴桥照海隔喉咙，列缺配照海，经常治疗隔喉咙的问题。你这里咽部不就是喉咙的问题吗？是不是取天突和照海非常正常呢？这就是什么？你特定穴位以及一个穴位它的归经以及它的具体的主治，如果都明确了的话，你很轻松就尤其在咱们医师资格考试这种它是选择题是单选题的情况下，你很容易把它正确答案选对。郁症的治疗水沟行泻法，其余的平补平泻。痴呆病位也是在脑，对吧？也是在脑，与肝心脾肾脏腑有关。痴呆就是呆傻、愚笨、蠢笨。我们看它的辩证分型，肝肾亏虚。肝肾亏虚，你有定位到肾的一个基础见证是哪个？腰膝酸软，对吧？腰膝酸软。那么气血不足，既有气虚的典型症候，肢倦懒言、语声低微、气短乏力，又有血虚的基础见证一派苍白之象，面色苍白、口唇苍白、指甲苍白，同时因为心失血养，所以出现心悸、失眠、健忘等等。痰浊蒙窍，
有痰，它肯定是胎腻脉滑的。那么它出现了蒙窍的状态，所以会出现脘腹胀满这个情况。淤血阻络，淤血的典型征象：刺痛、痛楚不定不愈、舌紫暗有、瘀斑郁点脉所，这是它的辨证要点。好，我们看它的治法：醒脑调神、冲髓益智啊，做理解就可以啊，做理解就可以。取的是这些经脉的腧穴啊，经穴。那么不用记它，你把主穴记住，你反过来推很轻松。我们看主穴。痴呆的处方是什么呢？看一下，一个人痴呆了，那去找医院就医呗，对吧？这是指出他的病，去就医。这个时候，神经内科的会诊百般分析啊，会诊百般分析，最后结论得出来了，是什么呢？他这个痴呆啊，是因为眩饮导致的啊。我们看，一个人痴呆了，神经内科。百般会诊神经内科会诊，然后这些大夫是百般的分析，最后分析就是这个析，最后得出了结论，是因为眩饮，这是他的痴呆的处方。解读一下，痴呆病位在脑，所以四神聪在颠顶，病位所在，百会同样如此。他们两个病位所在，还有吗？印堂也是如此，对吧？印堂也是如此。另外，百会和这个印堂呢，他们两个都是督脉上的穴位，督脉入络脑啊。这三个是就近取穴。看一下内关，内关这个穴位，它是手君心包经的络穴，又是通阴维脉、八脉交汇里面。它心主神明，它跟心主神明这块又有关联，对吧？心包经的穴位也跟心主神明有关联。那么痴呆是不是心主神明有问题？所以举了它没有问题。太息和玄中，他们两个实际上更多的体现一个什么？太息是肾经的原穴，玄中是髓会，它俩更多的体现一个田经益髓田经益髓。这个时候考虑痴呆是什么？这个髓海空虚。这个时候你用他们两个田经益髓来解决它这个髓海空虚这个问题。好，这是它的主穴以及它的方义。配穴，肝肾亏虚，取它的背腧穴，肝腧和背腧和肝腧和肾腧没有问题。气血不足气血不足又一次见到它了。气虚你用气海足三里脾腧胃腧，血虚你用血海足三里脾腧胃腧。你看一下是不是那些痰浊蒙窍，见痰必取丰隆。这一次又用到了中脘，丰隆和中脘的组合。那么中脘治痰是考虑它是胃经的募穴，对吧？从痰的生成的源头去解决它，这等于是它俩这个组合，我们也是常见的化痰的组合。再看淤血阻络，淤血见到淤血，首先考虑血海和膈腧，之后考虑三阴交。你看这里取的，血海膈腧血会没有用它没有问题。太冲这个你需要特殊记一下，在这儿太冲没有用它平肝潜阳，没有用它这个肝经原穴的这个特点取得它。实际上我们考虑太冲是不是有一个疏肝理气的作用？它疏肝理气，理气实际上就是行气，行气就相应的可以带动血瘀，就可以解决血瘀，就可以气推血行嘛，对吧？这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拐了一下弯来解决淤血的问题。看一下16年，患者精神淡漠，寡言少语，反应迟钝，记忆减退，同时出现了腰酸骨软，定位到肝肾的舌红苔薄白脉沉细，针刺的配穴是谁？呢？定位到肝肾了，就取肝腧和肾腧呗，就是这个症型呗，对不对？很简单很简单。基本操作注意一下你太息和玄中它俩是补法，为什么？咱们强调了这两个穴位在这儿是田经益髓的，是往里补髓的，所以你得用补法，对吧？其余的你可以平补平泻了解这一点就好。心悸我们中医内科也有这个病，对吧？也有这个病，它的病位在哪儿？在心，对吧？比较简单关于它的主症没有什么可介绍的，我们看往下走。它的辨证分型跟中医内科可以做对比。至于说这里面中医内科用的方，还是那句话，咱们中医针灸学这块
老师不去涉及，不去关联，但是课件里边做了出来，目的是为了方便同学们在学习针灸学的时候，你可以跟中医内科或者是相关学科吧做这种横向的对比。这样的话，你的学习是一个举一反三、事半功倍的一个效果。我们看心悸的辩证分型，心虚胆怯，心虚胆怯，它会胆小怕事，惶惶然如人将捕之。这个时候是不是要把胆疏和心疏你给加上？这里它只是辩证啊，没有提到配穴。我们先看辩证要点，就是害怕啊。看一下心脾两虚，心脾两虚定位到心的心悸正冲，那么脾虚食少腹胀便溏，同时又有它俩共同的基础见证气血虚的这个共同征象。阴虚火旺，阴虚火旺肯定有舌红少苔脉虚数，同时会有五心烦热潮热盗汗骨蒸劳热。那么水气凌心导致的这种，首先它会出现什么？痰涎比较多，痰涎水饮比较多，同时呢苔腻脉苔白滑，尤其这个苔滑这个特点，舌头一伸出来，舌头上的这个很湿润，津液很多，出现那个津液汇聚到一起几乎要滴下来的特点，对吧？这是水气凌心。下边心脉瘀阻，就是淤血征象非常明显，舌子暗有瘀斑与点脉涩。好，这是它的辩证要点。它的治法，宁心安神定气止经，取得哪些经络的腧穴，同样你不用管它，你把主穴记住，翻回头来你推导，绝对可以推导出来，对吧？看它的主穴，心悸的主穴这里是心腧巨厥关两门。这个心腧这个人呢，他不想着把这两扇门关上，他拒绝给你关上。看一下心腧拒绝，拒绝关两门，关两个门是谁呢？是神门和细门。看一下，他治疗的是心悸，对吧？心腧治疗心悸，它是他的背腧穴，治疗它太正常不过了，对吧？巨缺穴天枢大肠肺中府关元小肠巨缺心，对吧？它是心的募穴。募穴这块同学们翻回头来还记得不记得，在特定穴那块老师除了那个正式的背诵那个募穴的歌诀天枢大肠肺中府之外，还有一个趣味技法，还记得吗？这块是什么？是说在大关元里实际上衍生出来的小关元，对吧？在大关元里，贾宝玉他们这些人没有见过什么世面，整天只混迹于大观园这个一个小社会里，对吧？他们都属于缺心眼儿的人，缺心，对吧？关联起来了吧？那么下边是什么？刘老师手气算是比较大，买了一个这个出手还算比较阔绰，买了一辆路虎极光自以为很精神，就胆子大了，不知道这个胆字怎么写了，把老婆赶妻出门。好，不做拓展了好，回来，心腧拒绝关两门，心腧治疗心悸，天经地义。巨缺是心经的募穴，治疗心悸也没问题。内关是心包经的络穴，它治疗心悸也没有问题呀，对不对？尤其内关又是双向调节这个作用非常明显的一个穴位，取它非常好。神门是心经的原穴，治疗心悸又没有问题。细门是心包经的细穴，同样也可以治疗，它是它的细穴，是吧？没问题，这是它的方义所在。看配穴，心虚胆怯，用心腧和胆腧。心腧呢主穴有了，加上一个胆腧就好。心脾两虚，看一下，加了一个脾腧，加了一个足三里，前边见过。阴虚火旺，阴虚火旺你需要滋阴，滋阴首先考虑是谁？太溪，太溪肾腧，三阴交绝骨。看一下这里选的太溪和肾腧没有问题。水气凌心，这个时候要考虑去水湿，去水湿你脑子里第一印象应该是谁？应该是谁？应该是阴陵泉，是吧？那么它又有水气凌心，好了，给它配上一个气海吧，气海可以补气、行气、理气，没有问题。心脉瘀阻，你见到瘀阻了，
啊，就跟我们中医临床似的。临床用方剂见到瘀阻了，肯定先考虑五竹鱼汤。在针灸学，你见到瘀阻了，你首先考虑的是什么？是血海、膈腧、三阴交。我们看这里选的，哎，他选了膈腧，他选的是膻中。为什么用膻中呢？膻中为八会里面的气会，又是四海里面的气海，它可以行气，它通过行气气推血行来活血啊，拐了一下弯而已。同样也是在我们的理解范畴之内的。心悸的操作大部分是平补平泻，瘀阻的这种情况可以在膈腧呢刺络拔罐啊，点刺，对吧？放血，然后用罐啊给它扣上，留一会儿针，出来的淤血多一点，这样的效果比较好。感冒是一个常见病，我们看一下啊，病位在肺胃等等，这些我们不讲了啊。它的辨证要点是表证比较明显，对吧？恶寒发热并见，加上脉浮啊，这是它的这个特点。看辨证分型，分成风寒、风热，还有夹湿啊。夹湿我们看一下啊，看一下跟内科你也可以做这种横向的对比。它是表证是风寒风热之邪侵袭胃表，所以它的治法是祛风解表，对不对？取手太阴、手阳明的经穴以及督脉啊，这个做了解就可以。取的主穴，何故大风缺太阳，然后让人感冒了呢？哎，这儿何故大风缺太阳啊？缺太阳，看一下怎么解读。方义合谷穴，面口合谷收，它是手阳明大肠经的一个原穴。那么它所在的这条经络是大肠经，与肺经相表里，所以肺胃出现了问题，感冒了，取它的表里经的原穴来解决，很正常。本身合谷经常用来治疗外感。大椎曲池是治疗外来风热的，尤其强调一点，那么6条阳经均会于大椎穴这里，所以这种情况下，感冒按仲景的这个6经辨证的体系，它属于什么？太阳经，对吧？太阳经会于大椎，是不是用大椎呢？哎，风池区外风吸内风，在这用的它的区外风。列缺头项循列缺，它是肺经的络穴，同时列缺人脉连肺系，又是八脉交汇穴。这里取的重点是它是肺经的络穴，肺胃出现了问题，感冒了，用肺经的穴位来解决。那么太阳穴要考虑一个头痛的问题啊，头痛的问题可以取，所以取了一个太阳穴啊，经外气穴，太阳穴啊。好，这是它的方义。看一下辨证配穴，风寒感冒，第一个症型风寒感冒。风寒感冒我们在这儿前面头痛是不是也用到它了？看一下用的谁呢？用的风门和肺腧。风门它祛风的一个带风字了，既祛外风有吸内风，对吧？肺腧是肺的背腧穴，用它来解决肺胃之表受到了外邪的侵袭，天经地义吧。这里在头痛那块用的是风门和列缺，这里没有用列缺，为什么？因为主穴里已经用了它了。风热感冒，注意看曲池和大椎泄热，这里用到了曲池。尺泽是手太阴肺经的合穴，它在肘横门上，所以它可以治疗肺胃的问题，没有问题。夹湿见湿必取阴陵泉，这是必须的，我不解释。至于夹暑，中暑用委中，这又提到了另外一个点。那么在前面学穴位的功能和主治的时候，老师把3个穴位放在了一起，尺泽、曲泽、委中，他们都在拐弯的地方，位置有异曲同工之妙。他们的治疗都治疗急性吐泻、中暑，还有小儿惊风。这里用的就是中暑。好，体虚感冒用的谁？足三里。足三里补气补血呀，它是气血生化之源，胃经的合穴。咽喉肿痛考虑病位所在，
是天突。那么天突穴这儿，另外连泉是不是也可以？也可以，对吧？还有咽喉肿痛实症，首先考虑一个经验小穴是少商。你看一下，哎，他取的是少商肺经的井穴，对吧？咽喉肿痛实症的必选穴，还取到了商阳。商阳是谁？是这儿，对吧？是手阳明大肠经的井穴，它俩都是井穴，都可以治疗咽喉肿痛，没有问题。所以它的操作啊，你风寒感冒可以用加灸法，为什么？因为灸是温热性的刺激，对于寒症、湿症可以用它，对吧？风热感冒，你可以在大椎穴这里点刺放血，也可以刺络拔罐啊，点刺放血也可以啊，也可以。啊，当然这里面足三里，你要是配穴辩证配穴，足三里体虚，它肯定需要补法，虚则补之嘛，对吧？尺泽委中少商商阳这里点刺出血，这是都是血虚，实际上用的是泻法。咳嗽看一下，咳嗽中医内科也有这个病，对吧？咳嗽病位在哪儿？在肺，它的病机呢？肺气失宣，肺气上逆啊，肺胃失宣，肺气上逆，就是往上跑了，肺气往上跑了，导致咳嗽。看一下它的辩证分型，分成大的分类，外感咳嗽、内伤咳嗽啊。外感咳嗽有风寒咳、风热咳，还有一个燥咳。那么内伤咳分成虚症和实症。实症的话有痰火咳、有痰浊咳，还有一个肝火犯肺咳，还有一个阴虚咳啊。基本上就这几个症型啊。关于它的辩证要点在这里呢，也不是同样不是咱们针灸学学习的重点。我到了针灸学这里。前面已经经过了内外妇儿四大临床学科以及这个中基重诊中药方剂四大临床学科基础学科的学习的话，我到了针灸学，我默认咱们同学们诊断已经烂熟于心的。如果是诊断学你还不熟悉，那么你有必要在前面去加强，不管是在诊断学还是你在临床学科啊，内外妇儿。好，这个辩证要点我不再重点介绍了，这其中呢有一部分是老师加了重点黄色标注部分，那些都是辩证的要点，基础差的，尤其诊断学差一点的，你可以重点关注。好，外感咳嗽的处方啊，外感咳一个咳嗽它的治疗分成外感和内伤，外感咳的主穴是这儿啊，肺腧列缺和合谷，给的穴位记法是东飞大裂谷啊，东飞大裂谷，飞裂谷，它是治疗外感咳的。外感咳，肺腧，肺的背腧穴解决它没有问题。列缺是它的络穴，也可以解决肺胃的问题。合谷，哎，合谷是它的表里经的原穴，对吧？大肠经的原穴，所以它俩之间的配合涉及一个什么？表里经的配合啊，也是原络配合。当然，它这个原络有一点不符合，我们不做展开。好，看一下它的辩证分型，风寒息肺，风寒息肺用到了风门，风门带风字，驱外风，息内风，对吧？用到了太渊，太渊是手太阴肺经的原穴，它又是八会里面的脉会，它在这儿用来干嘛呢？也是针对胃表的风寒的，对吧？咳嗽是属于风寒咳嗽，是因为风寒之邪侵犯肺胃之表，所以用肺经的原穴。风热犯肺，哎，很经典，用曲池和大椎不做介绍。咽喉肿痛又一次见到了少商，也不做展开。好，内伤咳，内伤咳呢几个穴位啊，几个主穴，我们看一下。我们知道《红楼梦》里面林黛玉是天天咳个不停啊，按现在来说呢，得的是肺结核啊，它是一个内伤咳。内伤咳，那么他呢，为了与宝玉的姻缘而悲伤，悲又伤及肺，所以这里啊，姻缘重点还是姻缘，姻是三阴交，渊是太渊，悲伤肺是肺腧啊，用肺腧没有问题，病位在肺，对吧？用太渊，太渊穴是肺经的原穴，用它也没有问题。用三阴交，为什么？三阴交，三阴交是三条阴经交汇，对吧？三条阴经交汇，所以这块它通过调理三条阴经啊，来达到，比如说平肝潜阳也好，比如说它又可以滋阴，对吧？它又可以滋阴，同时又可以活血啊，这几个作用都可以用三阴交来实现，看一下啊。
三阴交为肝脾肾三经之交汇穴，疏肝健脾化痰止咳啊。看一下16年考到了治疗外感咳是东非大裂谷、非裂谷，内伤咳是黛玉为了姻缘而伤心啊，姻缘而伤心，伤及了肺，这是他的好的，就是他的主穴。看一下辩证配穴，痰湿阻肺，健痰必去丰隆，健湿必去阴陵泉，所以很简单，这个不做展开。肝火灼肺，有肝火了，要考虑清脏腑之火的营穴，对吧？营主身热。那么有肝火，用肝经的营穴行间；有肺火，你肝火犯肺，导致肺火也旺啊，对不对？肺火的营穴，肺经的营穴是谁？是鱼际，看一下是吗？行间、鱼际，他们两个都是营穴，只不过一个是肝的营穴，一个是肺的营穴。肺阴亏虚，阴虚了用谁？用太溪。没有用太溪，没有用三阴交，没有用肾腧，也没有用绝谷，用的是膏肓。膏肓穴在哪儿呢？膏肓穴在第4颈椎棘突下旁开，第4胸椎棘突下啊，第4胸椎棘突下旁开3寸，它是在膀胱经第2侧线上，它这个位置实际上就是肺所在的位置，所以它有一个这里体现了一个腧穴所在，主之所及啊，这个是一个你需要重点关注的啊。它没有在我们阴虚，我们用太溪、三阴交、肾腧、绝谷，没有在那个范畴，超出了那个范畴，了解啊，关注啊，把握。卡血的话，卡血，咳嗽卡血出于肺，这个时候用到了谁？细穴。阴经的细穴主血症，肺象孔最取，大肠温溜一，肺经的细穴孔最，它除了治卡血、衄血之外，它还治一个血是什么？痔疮出血。胁痛，胁痛考虑它是足厥阴肝经循行的区域和足少阳胆经循行的区域。好了，它用到的是阳陵泉，经络所行，主之所及。咽喉干痒用的是太溪，它这个咽喉干痒更多的指向了阴虚导致的这种干痒，阴虚生内热，对吧？内热就会导致灼伤津液，导致咽喉干痒，所以用太溪来滋阴。如果盗汗的话，用的是阴系，这个你需要把握。本身我们在阴系这个穴位学习的过程之中，它作为心经的细穴，它就有治疗盗汗、骨蒸、劳热的这个功效。我不知道同学们在前面还记得不记得，把这儿你需要把握住。下面气短乏力用足三里和气海，这个太正常了。在这儿整个一页 PPT 需要我们关注的膏肓、肺阴亏虚，这个比较特殊。第二个就是盗汗用到了阴系，其他的你不用管它，都可以推出来。关于这个治疗操作，外感咳嗽用泻法，为什么？因为所有的外感咳，不管风寒咳、风热咳、燥咳，都是实症，都是实实在在的外邪侵袭。那么内伤咳里面，你要区分实症、虚症了，对不对？实则补之，虚则泻之。同时你要注意少商穴点刺放血，这是一个泻法，对吧？另外，风寒吸肺的可以针加灸，体现了灸是温热性的刺激，它治疗寒症的这个特长啊。另外可以拔罐，